七哥曾经说过，我从来不搞什么组织，终生不搞什么组织。没有人看懂咱们爆料革命真正要搞的啥啊？咱们要搞的绝对不是不搞组织，组织是个工具嘛，我们要搞的要大得很啊！即沼泽地组织宗教和信仰于一体的还叫什么？那哪能是俱乐部呢？是不是？那怎么可能呢？是吧？大家好好想想。